好，最后一点小东西，就是我们前面教过扩散，扩散会跟温度有关，原则上是温度比较高，东西就会跑得比较快，运动比较快，所以它的扩散速率就会比较大，会比较容易扩散，比较容易扩散，就知道一下就可以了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前面也教过的，发生物理变化或化学变化的时候，东西经常都会伴随能量的进出，会吸热或者是放热。我们这边讲的是化学变化会吸热或放热。我们国中教的吸热指的是吸收能量，不一定要吸收热，吸收电、吸收光，我们都叫做吸热反应。那电解、电镀、电链，国三下学期教都要通电、吸收电、吸热反应。光合作用，生物教过要吸收光，就叫做吸热反应。东西受热分解，碳酸钙受热分解，碳酸氢钠受热，这我们教过，还有氧化汞我们也教过，受热分解，这也叫做吸热反应。加热去结晶水，我们学过两个，一个叫做氯化亚钴，你要背有水什么颜色，没有水什么颜色，对不对？有水什么颜色，没水什么颜色。还有一个叫做硫酸铜晶体，有水的叫硫酸铜晶体，没水的叫硫酸铜粉末。有水什么颜色，没水什么颜色，要背的，对不对？已经讲过了，这叫加热去结晶水，也是吸热反应。加成聚合，尿素甲醛树脂，这下学期会教尿素跟甲醛聚合变成尿素甲醛树脂，这个反应也是吸热反应。这些就是我们国中阶段会碰到的吸热反应。吸热反应，国中所学的大部分都是放热，所以我说放热不用背，背吸热就好了。哪些？刚才教的那些，刚才教的那些，什么受热分解啦，受热去结晶水啦，尿素加甲醛啊，这叫吸热反应。你把吸热背下来，没背过就通通都是什么？放热，没背过就是放热，所以很简单，就是国中学的。好，燃烧、爆炸、呼吸都是氧化，剧烈的氧化叫燃烧，剧烈的燃烧叫爆炸。好，就是还有呼吸作用，放热，呼吸给你能量啊，不是吗？放热。酸碱中和，这是一个重点，下学期的放热反应。碱金属加水，未来马上就要教到了。烯酸作用正式教是下学期啊，烯酸作用啊，跟加烯酸啊什么之类的，还有那个酸的稀释啊之类的，其他的这反应，这都是所谓的放热反应。反正讲过了，没背过了就通通都怎样？放热，你背吸热就好了，因为吸热比较少，吸热比较少，没背过就是放热，就这样，就了解一下我们教的吸热反应跟放热反应 ，OK 吗 ？OK， 请写课堂练习。